我大家车载吸尘器。我没有想到一个国产的吸尘器可以做到这种程度。本来打算花上千元去买一个大品牌的吸尘器，但是我看到了这款的时候，我发现它的品质真的不输大品牌。搭配不同的气嘴、充气泵、抽气泵、鼓风机、吹风机，能做到的它都能做到。如果你看到它的价格，我相信这样的国货之光，你很难不心动。我去，这吸力真有它宣传那么好吗？4平同款吸尘器买回来了，花钱了跟我来拆，真的效果你再买。打开就这么些东西，我买的是顶配版，这是这个主机。这是个集成仓，这是2个吹的，这是个吸的，这个是吸毛发用的，床单被罩上用的，3个过滤网，这是个吸真空的，带了个 Type-C 的充电线，它是无线款啊。再看一下，这儿有合格证，这儿有说明书啊。来看一下啊，型号这些也有，额定功率60瓦，工作电压7.4伏，材质 ABS， 执行标准也有，电池容量2000毫安乘以2，4000毫安，吸力5000帕。不小呀，毛重是560克啊，那它吸力真有这么大吗？来，咱试一下。我去，接下来咱就做个实验，看它是不是真有这么牛。我去，搞点黄豆试一下啊，再撒点方便面。我去，大家看一下，都在里面啊。网上买的钢珠啊，咱试一下。我去，可以啊，都进去了。它宣传它可以吸真空啊，咱装了件衣服，来试一下。我去，有点东西啊。饮料桶试一下啊！我去，它宣传可以吸毛发，还有床上的灰尘，来再试一下啊！还有头发啊，来，这就是啊。我去，有点火，大家看一下，都进去了啊！看，刚才做了一系列测试，没啥问题，咱试一下吸水行不行啊？我去，我去，有点东西啊！刚才试了吸没啥问题，咱试一下吹行不行啊？灭风。我去，可以哦！哎呦，这车也太干净了啊！撒点方便面，小孩太淘气了啊！来试一下。我去。都进去了啊！就比如这个缝儿啊，有的是切不到的啊，咱加个这个。这效果可以哦。好了，就这款车载吸尘器测试完了，经过咱实测，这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无论是车用还是家用都可以啊。有需要的，我把链接放到左下角了啊，大家可以放心去拍。